大冷天没人给你暖床，都怪你呼噜打得比雷还响。通气不畅，空气就会发出呼噜声。感冒、鼻塞、喉咙有痰、喝酒、大舌头等情况都可能让呼吸道呼噜呼噜响。好在这些打鼾不严重，只出声不怎么憋气，偶尔呼噜一次不伤身。万一吵到了旁人，给他翻个身，或者一脚踹醒就行。要是每天睡觉都鼾声震天响，就得留个心眼儿，可能是得了这种病。跟普通人打呼噜不一样的是，得了这种病的人打鼾会憋气，有时候呼吸道几乎被堵死，时常断了呼吸，睡到一半被憋醒。病症严重的，梦里猝死的几率比别人高多了。不光睡觉时受罪，并发症还特别多。要是你身边的他都这样了，绝对不能次次都踹醒了事，快到医院检查吧。当然了，打呼噜最可怕的不是要命，而是根本没人发现你们单身狗睡觉打呼啊。想第一时间看这么多有趣的视频和漫画，快来关注女子力科学社吧。